在我跟妻子赵月结婚6年纪念日这天，她的白月光前男友回国了。今世人人都知道，赵月早年间跟前男友在大学爱得轰轰烈烈，可最终还是被家族拆散，妥协跟我联姻。婚后，赵月把失去爱人的恨意全部怪在我身上，6年来对我冷若冰霜。如今她正准备高高兴兴跟她的白月光男友破镜重圆，却不知道我这个正牌丈夫已经快要死了。漆黑的客厅，我坐在沙发上，夹着烟的手有些颤抖。客厅桌子上有我亲手下厨烧的饭菜，还有我特地给赵月买的结婚纪念日蛋糕。可是我等了她整整1天，时间已经快过凌晨，她还是没有回来。我烦躁地打开手机，却发现赵月她朋友更新了一条朋友圈，配文是希望这次有情人终成眷属。我放大这条朋友圈照片，只见 KTV 里我的妻子脸颊微红，靠在另外一个陌生男人的身上，男人手腕上有跟赵月一模一样的紫色爱心纹身。我突然心中剧痛，瞬间明白这个男人的身份，他就是赵月心中无法遗忘的前男友钱远。我一直明白，在赵月的朋友心里，赵月跟钱远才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而我只是一个恬不知耻的破坏者而已。我点到跟赵月聊天界面，上面最后一条信息显示，我问他今天是我们结婚6周年纪念日，他回不回来？可是哪怕过去了10几个小时，他也依旧没有回复。我靠在沙发上，瞳孔里满是红血丝，不知不觉就已经把一整盒烟都已经抽完了。等我失落地发现烟盒里没烟时，我这才从口袋里拿出我本来打算赵月的生日礼物，一枚粉金色的宝石戒指。这是我托朋友特意从国外开采的宝石，费了我很多心思跟人情。我讽刺一笑，不过赵月现在大概不需要了，毕竟如今她的前男友已经回来了。如果是以前，我发现赵月跟钱远在一起，我一定会怒气冲冲的到 KTV 把他给带走。可是现在，我颓废的靠在沙发上，从包里颤抖的拿出那份医院开出体检报告，上面显示我已经胃癌晚期了。我拿着检查报告的手微微颤抖。我突然想起在医院里，医生脸色为难的对我说，我身上的胃癌已经到了晚期，最多活不过半年了。是的，我没有时间，纵然真相很残忍，我也不得不承认，我没有时间再可以等赵月回头看我了。想到这里，但我心中还是抱了一丝侥幸。我打开手机给赵月发送消息，今天回家吗？我在等你。我不贪心的，只要在生命的最后，我可以跟赵月一起度过这次的结婚纪念日就很好了。那边的赵月这次回复的很快，不行，这次公司有事，我不回家了。不回家，公司有事。赵月还真是到了现在还是把我当傻子骗啊。我心中最后的希望破灭，将手中的报告揉成一团。有时候我真的想问赵月，在他心里我到底算什么？既然不喜欢我，为何当初又答应要嫁给我？当初的联姻明明是他们赵家先提出来的，而我当时人在美国上大学，根本不知道赵月心里有人。等我知道赵月跟钱远的纠葛时，已经是在婚后了。半夜2点，我还是没忍住打了电话给赵月。接电话时的男生，我听出了是钱远的声音，冷冷的道：赵月在哪里？电话里的钱远嗓音满是对我的不屑，月月啊，他已经睡着了。说完不等我开口，他就挂断了电话。随后我的手机就收到一张赵月跟钱远躺在一张床上的睡颜。看到这张照片，我只感到气血上涌，愤怒地摔了手机。第2天早上，赵月终于回来了。他打开家门，视线在对上沙发上的我时，我清楚地看到他眼里的心虚。你昨天晚上去哪里了？我明知故问道。打从心底，我还是希望赵月能够选择对我说实话。赵月听到我这么说，眼神明显带了几分不耐烦。傅年，你有完没完？我昨天晚上不是说了我在公司？是吗？我似笑非笑，把手机里赵月发的朋友圈照片扔到他面前。赵月，你们公司都是在 KTV 的吗？就那么喜欢靠在别的男人怀里，这就是你说的加班吗？他不是别的男人。赵月下意识维护钱远。我心中酸涩，对钱远怎么可能是别人？他不是你的前男友吗？所以现在他回来了，你就迫不及待跟他在一起了，对吗？赵月冷眼看我，心虚过后，对我竟然连一丝愧疚都没有。傅年，你真的让我很失望难过。你一个大男人，能不能别老是跟个女人一样，整天疑神疑鬼？昨天钱远才回来，我不过就是去给他接风而已，而且我住的是朋友家，所以请你不要用肮脏的思想来想我跟钱远清清白白的关系。呵，清白。我起身抓住了要回房间的赵月，却在看到他脖子上的红印理智瞬间崩溃。赵月，你到底把我当成了什么了？当初是你自愿嫁给我的，如果不是我夫家出资给你，你以为你们家的公司还会存在吗？行了。赵月愤怒地把我推在地上。我想起来，可我已经1天1夜都没有吃东西了，胃此刻又在隐隐作痛。我的脸色开始苍白，头上已经冒着冷汗，可赵月根本没有察觉，又或许就算他察觉到了又怎么样？在他的眼里，我不过就是阻挡他寻找真爱的麻烦。
赵月眼里含着怒意，傅年，你知道我最讨厌你的什么？就是你的高高在上。是，我承认，你当初救了我们家的产业，可我也付出我的婚姻，牺牲了我的爱情，你还想要怎么样？赵月背着包又要离开，我摔在地上，捂着腹部，疼痛让我的眼神渐渐模糊，仍想挽留赵月，不，赵月，算我求求你，你别走好吗？可最后回应我的却只有赵月冰冷的关门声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感到绝望，是非常的绝望。快晕倒的前一刻，我突然想到当初在酒会时，我站在台下看到赵月身穿白色纱裙，赤脚在台上跳舞的画面。舞台上身姿灵动的赵月，在当时手拿红酒杯的我眼中仿佛发着光一样。也是从那时我就知道，自己的心已经被赵月俘获了。我醒来时已经在医院了，身边闻到的都是冰冷的消毒水气味。是家里保姆回来，看到我晕倒在地，这才急急忙忙打电话叫救护车的。助理红着眼眶看着我，副总，你得了胃癌，怎么不跟我们说？晚期了，有什么好说的？我唇色苍白。我身边的男助理一听我这么说，挺大个的男人，声音都哽咽了。副总，你别这么说，现在医学这么发达，你的病一定可以治好的。就在我想开口时，赵月面无表情的来到病房。助理擦擦眼泪，起身走出病房。副总，我已经把你的病情告诉夫人了，你们好好聊。听了我助理的话，我下意识蹙眉，因为我本来不想告诉赵月我得了胃癌的事情，但既然赵月已经知道我生了病，我还是忍不住好奇，想知道赵月知道我生病以后的态度会是怎么样的，却没有想到赵月开口就是不耐烦。傅年，你觉得你这么有意思吗？还得胃癌？你以为这样就可以引起我的注意力吗？从我嫁给你那天，我就跟你一切说得清清白白，我的人虽然是你的，可你永远得不到我的心。我坐在病床上，心仿佛坠冰窖，隔了好久才艰涩开口。你以为我是骗你的？不然呢？傅年，你还是跟前缘很不一样，至少他从来不对我撒谎，而你呢，却谎话连篇，还买通医院来做这些虚假的检查报告。赵月眼里满是对我嗤笑。怎么，傅总，你以为你这样就可以骗到我了吗？我想在他的心里，大概前远是天上的云，而我就是地面注定可以被人随便践踏的泥。好，既然你是这么想的，那我没有办法。我靠在病床上，胃又开始翻江倒海的痛了。赵月看着我痛苦的样子，眼神怔了一下，却还是开口警告我：傅年，这样的把戏你最好别玩太多次，要不最后真得胃癌了，那简直成笑话了。说完这句话，他毫不犹豫踩着高跟鞋离开，徒留我一个人在病房里。不知为何，我突然感到身体好冷，是以前在赵月身边从来没有感受到的冷。过了2个月，这段时间赵月就跟消失了一样。我去他们公司，却被人事告知赵月已经辞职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忍不住觉得可悲。大概在赵月心里，也只有钱远才值得让他这么疯狂不顾一切吧。就在这时，我手机接到了赵月奶奶的电话，她想让我跟赵月一起回去吃顿饭。我并不想扫老人家的心，所以答应了。其实要找到赵月并不难，我经过打听，开车来到一座废弃仓库边上。当我下车打开仓库门，听到的则是刺耳的吉他跟锣鼓声。赵月站在台上跳着街舞，脸上化着浓妆，这样的她让我都有些认不出了。钱远则是不停在弹着吉他，我心中忍不住刺痛。远远看去，赵月跟他的确看起来更配一点。赵月的朋友最先看到了我，他们眼里满是对我的不欢迎。他们从年少就认识，还组成过乐队。你来干什么，傅总？你脸皮怎么这么厚？当初要不是你拆散月月跟钱远，他们估计现在孩子都3个了。你来这里干什么？你难道不知道这里是我们的秘密基地？赵月也不开心，他一向不喜欢我管他太多的事情。月月，别这样，傅年毕竟是你的丈夫。钱远说这话时，眼里闪过一阵暗淡。可同为男人，我可以清楚地看到他眼里的算计。果然，赵月听到他这么说，瞬间对我态度更差了。傅年，我警告你，别管得太宽，要不然你别怪我跟你离婚。离婚？我忍不住冷笑。不过很快赵月就可以如愿了，毕竟我马上就要死了。是你奶奶叫你跟我一起回去吃饭，赵月去不去随便你。说完，我转身离开。到了晚上，赵月果然出现在赵宅。也对，毕竟赵月是他奶奶从小带大的。我跟赵月一起坐在餐桌上吃饭，扮演一对恩爱情侣。可谁都没有想到，饭吃了一半，赵月尝了口红烧肉，竟然捂住嘴冲到卫生间吐了起来。赵母连忙跟进去查看，赵奶奶则是对我笑得促狭。赵月估计是有了，真是老天保佑，你们结婚这么多年，赵月终于有了，看到你们婚姻幸福，我就算闭眼也可以安心了。我笑容僵住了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我跟赵月已经分居半年了，怎么可能有孩子？赵月被他妈从卫生间出来时，我刚好对上他心虚眼神，刹那间我的心仿佛沉入谷底。离开赵宅后，我开车带着赵月直接去了我家开的私人医院。
可赵月表示抗拒。傅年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是在怀疑我吗？都说了，我只是胃不舒服，你到底有没有尊重过我呀？赵月眼里闪烁着泪花，很奇怪，以前他要是这样，我早就心软了。可是这次我的脑子却极其清醒，我勾起讥讽的笑，拿出钱远发给我看的他跟赵月床上亲密照片给他看。赵月，你觉得现在的你值得我尊重吗？这怎么可能？你怎么会有这张照片？赵月的脸色霎时变得苍白。是钱远给我的。我冷冷地说。你胡说，他根本就不是那样的人。赵月下意识为钱远辩白，看着这样的他，我心里突然觉得很是疲惫。血检结果出来了，我的预感没有错，赵月怀孕了。傅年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个孩子的出现是个意外。赵月看到检查结果也不可置信，他脸色苍白地跟我解释。我靠在墙上点了根烟，赵月忍不住蹙眉。我知道以前他最讨厌烟味，可是到如今我已经不在乎了。我抽了一口烟，深深地看向赵月，这个我爱了快10年的女人，我疲惫垂眸。赵月，我累了，离婚吧，放过你，也放过我。赵月听说我要跟他离婚，他的神色满是诧异。傅年，你不是在跟我开玩笑？就因为这个孩子，你要跟我离婚？我苦笑，这还不够吗？赵月，你不总说我拆散你跟钱远了吗？那么今天我就成全你。如果钱远是你心中注定的归途，那么今天我就成全你。不，傅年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凭什么你说离婚就离婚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同意的。赵月苍白的在故作坚持，我看了眼他的肚子，突然觉得很累。他跟我结婚6年，连个孩子都没有，我也曾经怀疑过是自己的问题，为此还专门去了生殖科检查，可是检查报告显示我根本没有问题。现在想来，根本就是赵月私底下做了错失。有时候想想，我都替我自己可悲。赵月跟我上了6年的床都没有怀孕，跟钱远这个野男人才3个月不到就怀上了，由不得你，毕竟是赵月你先背叛了我们的婚姻，不是吗？我的胃又开始痛了起来，可我依然在强撑着。赵月看清了我眼里的决绝，他红着眼眶，咬住唇角。好，这是你说的，傅年，你最好不要后悔。明明是他出轨，却好像我才是天底下最大的负心人一样。不会，我冷漠地转身离去。我知道赵月可能还等着我去哄他，可他不明白，一个心死的人是没有力气再去管什么爱不爱的人。我将离婚协议交由律师送给了赵月。赵月签字的那天，我收到一条匿名短信。傅年，如果这是你想要的，我成全你。彼时我正在公司批改文件，看到这条短信，我转身看向落地窗。此时刚好夕阳西下，太阳马上要落山了。我陷入思考，活了28年，我厌倦了父母那种虚情假意的婚姻，最想要的不过是能够找到一个真心相爱的人度过余生。不过如今看来，这样的想法只能是个奢望了。赵月的话让我看着太阳落山的方向，再次陷入沉思。除了爱人的真心，我到底还有什么想要的？就在这时，我突然看到杂志上极光照片，突然想到自己很小的时候，曾经想要跟最爱的人一起去冰岛看一场浪漫的极光。后来跟赵月结婚以后，我跟他提了很多次，但是他都借口推脱。我想，既然命运注定我无法跟相爱的人一起去看极光，那么就让我自己一个人去吧。毕竟能在死之前看到极光，也不算白来这世上一趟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的身体已经越来越差，脸跟身体也已经受到了皮包骨。我把自己的想法告诉了自己的私人医生，私人医生并不赞同。副总，以你现在的身体情况，如果到冰岛看极光，那么很有可能就回不来了。我只用简单的一句话就堵住了医生。有什么关系？不去冰岛我也不是还要死。李医生，这是我临死之前的愿望，请你成全我吧。唉，好吧。李医生终究还是拗不过我。去冰岛之前，我让司机带我去偷偷去看了赵月。赵月肚子已经显怀，脸上也有了作为母亲的柔和。听说他为了弥补曾经的遗憾，不惜跟赵家断绝关系，也要陪伴在钱远身边。钱远虽然是留学回来的，却依旧还是个三流吉他手，一个月赚的钱都没有赵月1个小时花的钱多。还好赵月身上还有跟我离婚时我分给他1半财产，要不然就凭他为钱远辞掉了工作，现在怕是要过得无比拮据。我正打算离开时，没有想到怀着孕的赵月却看见了我。傅年，他出声叫住了我，我心中如同被刀割了般的痛，却还是停住了脚步。赵月牵着钱远的手，满脸都是幸福走到我身旁，他的语气满是轻蔑。傅年，看来这些日子也过得不怎么好啊，瘦了这么多。钱远也在旁边炫耀的开口，说实话，我也要感谢副总你，要不是你的成全，我跟月月也不能破镜重圆。不用谢，毕竟我有感情洁癖。我冷冷的打算离开，却没有被赵月抓住手腕。赵月显然发现我身上的不对，他的神色突然有几分慌乱。怎么回事？你的手腕骨头为什么这么个人？
我看着赵月，突然觉得很累。全京市的人估计都知道我得癌症了，可偏偏他就是不信。有时候我都不知道自己到底做了什么，才让他觉得我是个骗子。你不该管，我们已经没有关系了。我打算抽出手，却没有想到赵月突然掀开了我的袖子。当他看到我手臂还有手背因为透析造成的伤口，这一刻，我看到了他眼里的惊诧跟慌乱。我心中忍不住生出嘲讽自己般的苦笑。事到如今，我竟然还觉得赵月是在为我而慌乱，我还真是天底下最愚蠢的傻瓜。傅年，你怎么会成了这样？赵月不知想到了什么，他不可置信般的看着我。难不成你真的得了胃癌？这不可能的，好端端的你怎么会得了胃癌？钱远上前扶住赵月，月月你别激动，你当心肚子里的孩子。可赵月却一把推开了他，只是紧紧抓住我的双臂。傅年，你告诉我，这不是真的。赵小姐，应该不用我再提醒你一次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说完，我却看到赵月俯身突然捂着肚子，好疼啊！月月你怎么了？钱远神色着急，应该是动了胎气。我让司机给赵月打电话，叫了救护车后就准备离开。毕竟赵月跟钱远现在已经登记结婚了，于情于理，这都不是我这个前夫应该管的事情。可没有想到，赵月却依然抓住我的手不肯松。不要走，傅年你留下来陪着我好不好？我真的好怕。赵月眼里满是恐慌，我看着这样的他，突然觉得很是可笑，不明白自己以前到底是为什么会爱上这样的女人。我后悔了。早知道我的生命如此短暂，我就不该将近10年的光阴放在赵月身上。赵月，你应该长大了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人会永远无条件纵容你的。我冷漠地从赵月手心里抽出自己的手，坐上司机的车离开。第二天，当我还在办理去冰岛签证时，我没有想到赵月竟然又来找我了。我让佣人将他拦住，现在的我很累，每天都要吸氧、化疗才能维持生命。纵然佣人已经告诉赵月我不在了，可是他依旧固执在我家楼下等着我。我隔着3楼窗户看着在烈日下的赵月，正想开口叫佣人叫赵家的人把他给接走，可就在这个时候，我嗓子眼突然涌出一阵腥甜。我连忙狼狈地冲到卫生间里，俯身在洗手台里吐出一大口血。看到这一幕，我连忙从衣服口袋里拿出药吃了下去，胃部的疼痛这才好些了。我看着镜子里肤色发白、骨瘦如柴的自己，突然叹了口气，抬手抓了一下头发，结果一大把头发就被我抓了下来。我叹了口气，照这么病下去，估计用不了多久，我就会成为一个秃子。赵家的把赵月给强制接回去时，我坐在黑暗的房间里，听着赵月离开前哭喊着要见我一面，哪怕就一面也行。我突然感到不解，按道理赵月本来就不喜欢我，得知我得了绝症马上要死，估计高兴都来不及，为何现在还要做这样的虚伪样子？不过事到如今，我已经不想再见赵月了。每当看一眼赵月，似乎都在提醒我从前有多么的愚蠢，被他耍得团团转还甘之如饴。翌日，我便出发坐上飞机前往冰岛。在私人医生还有专业导游陪同下，我终于如愿在晚上看到了冰岛上的极光。此时我已经连抬一根手指的力气都没有了，看着眼前璀璨的极光，我似乎忘却了死亡的恐惧。我的脑海里逐渐出现了跟赵月相识一幕幕回忆，最后只剩下了他大着肚子牵着钱远的手出现在我眼前的一幕。想到这里，我脑海里所有对赵月刻骨铭心的记忆终于慢慢淡去，我的视线渐渐暗沉，在极光的陪伴下，我慢慢闭上了眼睛。在我死后，我才发现原来人死后真的有灵魂，只是不知为什么，我并没有出现在黄泉，反而被困在赵月身边。我感到很奇怪，明明我死之前曾经立下遗嘱，死后让人把我的骨灰埋葬在冰岛，为何我的灵魂现在却出现在赵月身边？赵月现在怀孕已经快5个月了，但是不知为何，我发现她的脸色很苍白，而且手中又重新戴上我们结婚时我亲自戴在她无名指上的婚戒。钱远回来了，他看到赵月现在这个样子，脸色发沉。赵月，你现在这是在干什么？傅年已经死了，而你是我的老婆，就应该好好伺候我，为我们钱家传宗接代。我看着钱远小人得志的嘴脸，真是不明白天之骄女的赵月为什么会喜欢上这样的男人。事后钱远你还真是虚伪，当初收了我们家的钱才选择离开我出国留学，结果还卑鄙无耻的欺骗我说你是被逼无奈才出的国，你这个混蛋，简直无耻的让我恶心。赵月脸上的神情麻木而绝望，钱远闻言脸上闪过几分心虚。你说什么呀？赵月你可不能冤枉人啊！赵月面无表情拿出了他母亲当年留下来的录音，里面记录着钱远一听赵月母亲愿意拿出30万给他，还让他保送音乐学院，立刻就迫不及待地答应了。谎言被揭穿，钱远瞬间就脸色发青。我站在赵月身边，显然没有想到在我死后竟然还能看到这样的一出好戏。月月，你听我解释。钱远神色慌乱，
别说了，钱远，以前是我蠢，没有看透你虚伪的本质，你就是骗子。赵月眼里满是泪水，我真是没有想到，我竟然为了你这样的人伤害了傅年，我真的很后悔。如果我不那么愚蠢，那么我就至于连傅年最后一面都没有见到。赵月收拾衣服，对钱远提出了离婚，却没有想到，原本对赵月百依百顺的钱远，听到他这么说，竟然不顾她还在怀孕，给了她凶狠的一耳光。你敢打我？赵月眼里满是不可置信。我在旁边看到这一幕，下意识想要拦住，可却扑了空。我这才意识到，现在的我只是个不被任何人看见的鬼魂，根本什么都做不了。打你又怎么了？赵月，你不会还以为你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吗？你别忘记了，赵家早就已经登报跟你断绝了关系。钱远恶狠狠地薅住赵月的头发，还有你们女人就不能大度点？我当初为什么要走，还不是因为要追求我的吉他梦想？梦想？钱远，你还真是去你妹的梦想！你以为我现在还傻吗？这不过就是你虚伪的谎言，其实真实的你贪婪而又薄情寡义。其实你最爱的只有你自己，用老话说得好，你就是当了婊子还想要立牌坊。这一刻，赵月才看清了钱远真面目。我心情复杂，可那又怎么样？我已经死了。钱远被赵月的话激怒，怒火来袭时，他竟然毫无人性地往赵月肚子上踹了一脚。钱远那一脚让赵月双腿间瞬间就流出鲜血。我连忙担心，跑到赵月面前，想要扶他起来。可钱远的殴打还在继续，他像是被释放出内心的恶魔，一拳又一拳打在赵月身上。我拼命想要拦住他，可却只能一次次扑空。钱远把赵月打得鼻青脸肿，他气焰嚣张，呸！赵月，你还真是看不清楚情况。现在傅年已经死了，这世界不会有人能护着你了，还有你的钱也早就被我转到我的账户了，你现在就是个穷光蛋了。赵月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听话的话，我可以大发慈悲给你留口饭吃，可是如果你不听话，就别怪我不念旧情，把你当畜生来打。我听见钱远的话，恨不得在此刻化身厉鬼，把钱远给杀了。这个没出息只会打女人的男人，我看他才是极品的畜生。赵月忍不住讥讽勾唇，钱远，你做梦吧，想要我听话，你下辈子投胎成猪狗不如的货再说吧。他话刚说完，就又挨了钱远一耳光。钱远仿佛打人上瘾一样，表情变得越来越凶狠。贱人，你有什么资格这么说我？傅年那个冤大头对你那么好，你还不是背叛了他，有了老子的种。赵月，你就是个水性杨花的女人，你最好认命吧。现在连你父母都不要你，只有老子要你，你应该庆幸才对。对了，赵月，你是不是奇怪，为什么我们用了避孕套还会怀孕吧？钱远眼里满是得意，当然是因为老子把避孕套给扎了几个洞出来，要不然怎么可能有这个孩子出来？毕竟你这样的女人简直是世间难遇的摇钱树，又那么好骗，我怎么样也要让你生个孩子来绑住你。赵月在听到钱远的话，眼里对钱远的恨意满满转为绝望，他疯狂的自言自语，眼泪也才此刻崩溃的流出。对不起，傅年，我错了。对不起，傅年，我没有想到，我竟然为了这么一个猪狗不如的人伤害了你。我闻言蹲在赵月的身边，忍不住红了眼眶。无论发生了什么，她毕竟曾经是我捧在手心，舍不得伤害的女人，可是如今竟然被钱远这个畜生打成这样，我心中五味杂陈。赵月身下的血流得越来越多，钱远大概还是怕闹出人命，他自己吃不了兜着走，于是连忙打电话叫了救护车。不过等到救护车来把赵月送到医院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早就没了气息。失去孩子后，赵月毫不犹豫报了警，让警察把钱远给拘留了。赵月住了2天院后，我跟在他的身边，随着他一起到了我们曾经住过的别墅。赵月推开大门，眼神浮现眷恋，可在他身边的我，面对这个充满跟赵月回忆的屋子，却只能感觉到沉重。毕竟我清楚的知道自己现在已经不爱赵月了。不过看着赵月被打得鼻青脸肿，又失去了孩子，我又不忍心去恨他。现在我唯一想要的就是快点想到办法离开赵月，让自己解脱。我生前被赵月不停地践踏爱意跟尊严，并不想死后也一直留在他的身边，哪怕他后悔了。也许是机缘巧合，赵月无助地坐在沙发下时，竟然发现了我结婚纪念日那天我打算送给他的戒指。不过可能因为我当时打电话给他，没想到是钱远接了，于是愤怒之下我就把戒指扔掉了，没有想到他竟然滚到了沙发下。我看到赵月发现那枚粉色戒指时红了眼眶，他颤颤巍巍地将它带到无名指上，发现正好合适。赵月凝视着戒指，突然他眼中的一滴泪水落在戒指上。傅年，你到死都不愿意见我，这就是你给我的惩罚吗？傅年，我后悔了，我真的后悔了。从你说离婚时我就开始后悔了，只是我要面子不肯低头。那天我牵钱远的手到你身边，就是故意气你的。傅年，是我错了，我大错特错。这么多年我一直将自己困于过去的执念，
执念太深，连你什么时候走进我的心，我都不知道。赵月哭得泣不成声，傅年，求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真的错了。你死后，我都很想你，可是无论多想你，却没有办法在梦里看到你，甚至连你的骨灰都不知道在哪里。赵月说到这里，眼里对钱远恨意越来越浓。我有罪，可是钱远他也别想逃脱。如果不是他用那么卑劣的手段，那么说不定我跟你现在还没有离婚。就算你得了胃癌，我也能陪在你身边。我听到赵月这么说，心里突然有些不好预感。赵月最后手上是带着我结婚纪念日送他的粉色戒指离开，我亲眼看着他隐蔽的巷子里买了一瓶毒药，然后笑容满面的去警察局里接了钱远出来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意识到赵月想要做什么了。可钱远还不知道，他还以为赵月是被他打服了，他眼中满是得意。出警察局后，他大发慈悲的看了眼赵月的肚子，以后肚子给我争点气，生不出来，我可就不要你了。赵月笑得温顺。好。回到赵月跟钱远住的小区，赵月为钱远准备一大桌饭菜，我则是亲眼看着他将毒药加进饭菜里，还有酒里。钱远则是面色得意的喝了口赵月给他的倒的酒。大概他一直以来都把赵月玩弄于掌心之中，所以对赵月并没有警惕。毒药发作的很快，钱远喝了几口酒以后，立刻感觉脖子仿佛窒息了一样。他不可置信的抬手指着赵月：“你敢下毒？”而赵月则是面无表情去厨房拿菜刀，在他身上砍了几刀，一直砍到钱远身上血肉模糊时，没了气息时，他这才停了下来。我亲眼看着命案发生，心情极其复杂沉重。钱远是该死，但我并不希望他死在赵月手上。我沉重的心情，在我看到赵月也给自己倒了满满一大杯酒时，瞬间变得惊慌。赵月，你干什么？你会死的！可无论我怎么想要阻止，赵月还是喝下那杯满是毒药的酒。毒性发作的时候，他在疼痛的加剧下从凳子摔到地板上。我看着他嘴里不断口吐鲜血，口中还一直念叨着我的名字。傅年，我来找你了，你一定要等我。说完这句话，他就在我眼前没了气息。此时我早已经泪流满面。赵月死后，我感觉身上的束缚消失，四周白雾升起。我看见赵月的灵魂从他的身体里起身，正在慌乱地朝我奔来，嘴里着急的不知道在说什么。可我已经不想再懂了，转身毫不犹豫，随着亮光步入了轮回。